我们来干嘛？对啊，我今天真的是为了要感谢你们，什么时候开始？对，已经三年。啊！然后呢，我们今天的话就是很简单，我们就是开个游戏。可是你不能淘汰，因为我没有带护照，不会跑来，不会跑来。现在可以上去了吗？差不多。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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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爽了，今天这边已经完掉，完掉。开心，爽啊！我们今天要往哪开啊？我们啊，这什么船？跟他介绍一下，介绍一下游艇啊，你们可以吃的东西，很好吃的吗？有啊，歌也唱了，来自张玉，对啊，要去啊，爽啊，拍照嘛，对啊，拍嘛，那再开一个靠山，你就睡觉了，开一个镜片，我们拍影片，什么影片？多大？什么东西都要看，这个可以吗？什么影片？你们去跳舞，我们看一下，对，看个影。我那时候讲过，这样不香啊！说没有影片的，说没有任务啊！我开 party 的，我讲过没有任务，你说的。有开有，那我又被你骗。有开心，有开心的吗？有开心的吗？还好。啊，我们看一下开心的影片。哎呀！错，队长。各位冠军特务，你们好。今天的任务是率先回到岸上，并完成环保任务。好了，什么意思啊？我讲一下，先回到岸上，因为你们刚刚现在已经到海中间，海域很干净啊，到海中间啊，你们基本上你们回去还是要靠我的嘛，你们现在分两队嘛，对，有些红的制服啊，有些蓝的制服，所以我们分两队之后，我们等一下会来个在船上会有个游戏，今天很轻松啊，今天很轻松啊，你刚刚这样还不轻松，放下来了，放下来了，好了，快点来啊，言归正传，好了，我们等一下就是两队的话，我们会在船上有个竞赛，哦，有个关卡，然后那两队看谁获胜的话。今天的话就是我们会有两个交通工具，两种交通工具。你讲，这样看。一种，对不起，燕君哥，我真的不敢。一种就是，一种就是。这个游艇。好，我跟你说，他甜甜的头。好，一个是游艇会把你带到岸上。你以为你是看我这边，他又不会喷你了。另外一个是香蕉船。香蕉船，别人会拉着我们走。啊，没有人拉。那我要拉。等一下，你是说无动力状态？无动力状态。然后华为要讲，你是划龙舟。大哥，这里是公海。不远，还好，所以说你们不能输啊！对，简单来讲就是说，赢了我们是坐游艇回到岸上，好，然后他们岸上会有一个环保任务，你要把它执行结束之后就获胜了。开始了，比赛了，对啊，快点啊！环保了，来啊，是不是？来，我是什么？是不是晕船了？我想看得住，直接发白，不远了，就去好不好？设计了三个游戏，好呀，这三个游戏都非常有意义，因为我们刚刚说有意义，这是什么意义啊？刚刚不是说我们要赶快回到岸上做环保的任务吗？对，环保。那环保的话，是不是要坚持？要让自己的这个环保的意识一直坚持，才会爱护这个地球。啊，举手之劳，爱护这个环境，有永得保。对嘛？所以我们现在这三个关卡任务，就是在训练你的坚持。啊，也有。跟题。来，我们这边有，你看到有些设施，好，这都是我们在来垦丁会最爱玩的、最常玩的这些大衣水手啊什么。船什么的，看到了。等一下，你们分别是四个队员嘛？对，这边有四艘船。等一下，你们要轮流派棒次到这个水上设施上面，然后看谁撑得久。就是手要很有力，对不对？我们这种别人不会撑，平衡腰力。鬼力，这很明显，我们这边就赢了啦。然后这边，我们这边有两个泰国来的佣兵。对，什么？泰国台湾人呐？讲
的话，等一下两个要猜拳，猜输的要先派。OK， 然后后面可以看他派谁，再派谁。OK。比如说要派关羽，他这个后排那么重的，那我们很爽吧？太气了，因为赢不了，没有人了，我懂了，他靠运气啦，给他靠运气啦，好不好？剪刀石头布，每次都这样啊。没有，先派吧，他手一个咬一咬，先派咬了。对啊，很轻，可以。那因为雅儿很逊，那我们先派你。不一定，我是很逊。你我很逊吗？雅儿很强啊，强棒。对啊，你爱吗？你爱啦。我吗？他是运动高手的啊。那小爱很强哎，小爱很强哦，小爱很强哎，他可以很强的。小爱要最后，小爱要最后。对啊，小爱最后。他很强。好，小爱先抢分啊。一样，可能因为你对啊，他们都没有胜算啊。那就我，那就我。先抢一分嘛，先抢一分。好，小哈 VS 雅儿 ，Let's go。好恐怖。来，第一棒是阿孝远，阿孝远 VS 我们的雅儿。Are you ready？ 来啊！来啊！第十一分。我现在有点正常的吗？我还好，看起来感觉还蛮刺激的。来，站住！强啊！死不放手，永不放弃，永不放弃，不要放弃！快跑啊！不行啊！下去吧！干掉你们完蛋了！对呀，其实是强棒，你们小花哥还很不一点，小花很不一点，累死啊！让我吐口水，吐口水，退退退退！哎，小花回来了，掌声！我小花哥，不公平啊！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他那个教练有问题，他一直甩我这边，他一直往我这边甩，你那么大，一直甩我这边，不要太解释了。好，不公平。其实我刚刚也快。他就 OK 了。来，第一分是我们的雅儿红队获胜。不公平啊！我们要猜拳拍第二棒了，队长猜拳。他很烂的，我要跟他猜哦。小爱，你跟他猜好不好？他很弱，我现在开始你就是队长。剪刀石头布。哪有这样的？蓝队要先派谁？你们就赶快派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安全安全安全。我直接从泰国游来。对啊，泰国是你啊，你比较偏来粤，来粤，来粤，来粤比较烦啦。好，那我们怕你们应该是没有人了，没有人了啦。好，妈妈，妈妈，我来我来。妈妈 VS 我们的 Angel， 听声音了，我们赢定了啦，预备。妈妈，你直接放手啦。轻松啊！好，那我们就直接第三棒啦，剪刀石头布，哎，先派啦，小哈哥，没差，我们两个都很强啊，我们要趁着这，就像接力赛跑一样，接力赛跑最强的其实是第三棒，好不好？我们第三棒直接派我跟安乔，不是，直接派小爱，小爱派。别的话呢，他都说最强是第三棒了，那我能不出来吗？哇塞，你，好的，你，只要只在走走。折一下就哦哦就断了，四年了，他命比荣誉重要。对啊，没有这样的，为荣誉而战，天机哥不能这样，荣誉荣誉。小爱加油，小爱加油，小爱加油，哎，准备好了吗？小爱加油，小爱加油。
错，他命比他的荣誉重要。没错，再不对呢，我要求换队。好了，不管，反正我们现在2-1，现在领先，好不好？现在蓝队2-1了。哎，你们只能求平手，你们只能求平手，你们只能求平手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剩下谁啦？干嘛那么不争气？现在小茉莉对新宇，心彤，不要乱站在名字，对不起。心宇，要干嘛？心彤，来，准备好了吗？哎，一战得分了，小茉莉加油！小茉莉加油！来呗。有力，要傻傻的。哦，你这样都是有正义之心。没有。你是幻想，我跟你在山头上。刚刚让你转账了。谁？应该是姓小的那个在还在船上。姓小的那个。刚刚是3-2了，你可以不在乎这样好不好？规矩。来，我们要坚持什么？来，看到我们这边有个弹簧床的设施，哎，非常好玩哦。等一下，两队啊，我们要各派一个人在这边，你可以跳，也可以不跳，主要看谁先跌倒。第一棒是派出雅儿，我们就找雅儿了。那我们打起来，很稳的，预备备。
好丑。这不知道怎么玩呢？我直接上啊！直接上，直接上。在这里会。
的好紧张，我真的好怕怕啊！基本上他是还没托梦给我，但是我们现在在你们看到我左右这两位先生，他们各自有各自的环保任务，你们就是从这两位先生里面选其中一位，你们可以从外形啊来评断看，他们可能等一下做什么样的环保任务。我先问喽，对了，所以这两位好问题，你做的是什么样的环保任务？你是跟叶军一样的吗？兴趣是什么？兴趣，有兴趣吃海鲜。那你呢？你呢？你呢？我平常兴趣是记录生态。记录生态，跟他一对，一定会累，因为记录生态这真的非常辛苦。好，上山下海，很像要去海底那边记录。对啊。但这是一个很伟大的，所以选择了是这一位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看他这样子，又说吃海鲜，对，我可以百分之百肯定他是骗人的。那所以他。他长得又斯文，对不对？又不像会骗人的样子。你就记录一下潮汐，也是记录生态啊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去海里面，然后稍微看一下那个章鱼，它每天生活的品质怎么样，也是记录生态啊。或是看珊瑚礁。那这样子基本上就不用你了嘛。如果真的是这样下水的话，对啊，这样子就可以捞很久。如果这样子，会啊，一下就好了。OK。就算输，我跟你讲，就算输，我们跟他一起记录生态，我们也是做好自己的。来，我眼睛放一边，来，快来，快来。那我们可以用现在要干嘛的方式去问先生。我们即将乱入你的生活，请问你现在要干嘛？净滩，我们必须要让生态有一个好的环境，所以我们要把沙滩上面的垃圾收拾干净。我觉得还好。走，那我们现在要先完成哦，要先完成，那我们走。OK， 那你是哪一种男？喜欢哪一种女生？让我最喜欢你走，好的，走。你有看到刚刚我会爽吗？好累，刚上三公。现在回到那个你们刚刚上船的地方了。什么？拿手回去？这里是哪里呀？不行哦，回家里。好了，走了，来回码头了。啊，好远呢。快到了，我用100分练。越来越，我发现人定胜天真的是骗人的。我们不要与海搏斗。Hello， 嗨，磊仔，怎么了？我们在录影啊，什么事吗？刚好路过我们这里。你才餐厅嘛，我们要吃饭，对不对？饿了。不是环保任务吗？对。他就是我们的环保天使。OK， 你可以乱录他的声。只剩他吗？另外一队已经离开有一段时间。哦，这个是贵姓？我是赖。赖先生。不要激动。你想要乱入你们的生活？请问你们先生现在要干嘛？我们要去海里，近海。海里。就是我们刚才通过接到一个讯号哈，海里面有一个废弃的渔网，我们要去把它清理起来。请问刚刚在哪里？哎呀，刚刚我们在海上。回来。我们现在在这边清理。其实他们是在这边的，常常在这边做一些环保的工作了，把一些渔网啊清走，因为渔网对珊瑚礁是很伤害吧？对，对我们有海洋。对，之前还有个新闻，鲨鱼跑到渔网里面去，什么都跑到渔网里面去。对啊，所以我们是不是应该义务下去捡？那是要坐香蕉船，专门坐香蕉船吗？不会再叫你坐香蕉船，我们坐我们后面的。有没有吃的？有。好，有吃的。有吃的，有冷气，有喝的。我们不是为了吃的，我们是为了环保。近海。保护地球是我们的责任，是，我们责无旁贷，我们是环保小尖兵，我们只能够坚持，再坚持。那你还要吃东西吗？上船吃啊，吃东西也要坚持。走吧，好。所以这边就是我们现在要去净滩的地方嘛，对不对？就是这里嘛。这里也是我在记录生态的地方，记录生态也都在这边。对啊。哇。
会来这边进滩，最主要是因为你在这边记录生态。那进滩有一个好处，就是说你在捡垃圾的过程里面，你可以看他们出没的时候，你可以窝在那边仔细的去盯着他们在做什么。所以我觉得你做的真的是非常有意义的工作。很有意义。但是我现在只有一个小小很小的问题，就是说啊，不好意思哦，这个海滩这么大，我们要全部捡完吗？基本上吗？这么大哦。要我对啊，这边是要捡到什么时候？我们现在有任务。其实进滩还有一个最大的好处是大家不知道的，进滩它可以健身。我给你们看，这是我多年前进滩后还没有进滩的身材，这是我进滩了将近五年左右的成果。你看我瘦了15公斤。小哥，金马学真的。小哥，你要两杯色吗？那我今天就把这整个大概我们都把它。等一下，杯子要大了啦。我们就只要捡满一袋，这个是你们的，你们是四个人把这一袋给捡完就好了，捡满就好了，捡满就好了。但是重点是都要捡垃圾，不能什么石头在那边乱捡。对，不要管卷多久啊！我觉得我们现在就是把胜负先忘记，重点是我们现在真的是帮助大哥，环保重要，帮助地球，环保，真的伟大，好不好？真的，我这辈子没有做这么伟大的事情过。好不好，大哥 ？OK， 好，好，那我们就开始了。那当我们进那个地方，我们就往这边走过去。我们要地球洗蓬蓬喽！我们要去洗蓬蓬，对，是这样。等一下，我们在水里下会遇到废弃的渔网的时候，我们会用我们的剪刀去把它剪开。OK， 那要剪的时候不是要就剪一边，而是要呈斜角的方式。把它剪掉 ，OK， 中尾顺着把它剪一整片 ，OK， 万一不小心去勾到也是一样 ，OK， 也是一样，不要去挣扎 ，OK，OK， 好， okay. 接下来我们就要下去近海了，剪网子，每个人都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剪网行动 ，Let's go，、yeah. 出发。的东西，对，所以像这个海藻，这个是不是自然的？这个都是那个，这是自然的东西，它会自己分解就对了。它是藻类，是从海里面打上来的，对啊，所以这自然的东西我们是不需要去捡的。好的，那我们要捡的话就是小哈哥那里，对，那边那个宝乐瓶，那边，哎，小草宝乐瓶，小哈哥，小哈哥回来，你快回来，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是前辈，我们这边好好用，换我来捡，这边还有眼镜，多捡多捡，我要捡。这个木头算不算？这个木头不算。那你们看这个海绵，海绵吗？哦，这个就真的是海绵啦，海绵，海绵。哎，是硬的，这怎么清？这个其实很像海绵，对不对？它其实是做沙发的，就是人造海绵。对的，对，它就泡棉啊，发泡的那一种，对。这也是垃圾，对，所以这个我们要丢。等一下，这里哪边？这个海藻，对，这个不能错过。你们看，这个就是真正的海绵了。对啊，那自然生物它们被打上来，一定有它们的定义。就像我讲的，这边有满满的寄居蟹或者是螃蟹的生态，那这些东西打上来，有时候都是它们的食物。对啊，所以放回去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是放回去，这是自然的东西。我的妈，好有意义哦！我开始感受到。乐趣在哪里了？
帅，你眼睛也太尖了吧！你看这个是哇，寄居蟹，寄居蟹。这个季节的寄居蟹会比较特别多，因为这个季节是他们出来准备要下海去生殖的时间了。嗯，对。那你们看到这个上面树林就是他们的家。对。那我们在这边也在提倡一个活动，就是说来沙滩，我们不要把自然瑰宝的东西带走，我们只要拍照带走回忆就可以。对，因为寄居蟹贝壳就是他们的家，那你把贝壳捡走了，那他们住什么？你们看到这个寄居蟹的壳才是真正它的家。那有些寄居蟹它除了会住玻璃瓶盖、特瓶的瓶盖，或者一些垃圾罐类的罐装的那个有洞的盖子，它都会住以外，那还有一个东西它也会住，就是非洲大蜗牛的壳，因为贝壳都被人家捡光了，他们就没有家。所以其实还有很多人都有这些观念，在这个沙滩上面，有时候你们会看到有些寄居蟹的贝壳上面会写的很丑的字。对，那很多人就会想说，为什么他要写字？那个人好没有公德心哦。但是这个绝对是好处，为什么呢？如果今天你们要来捡贝壳，你看他贝壳上面有写字，你会觉得好丑，不想捡。那你不想捡，就会让寄居蟹有更多的家可以住了。原来还有这个意义。对啊，所以真的大家不要误会啦，这真的是大哥我们一片好心，真的，我们希望把这个活动可以也渲染出去，让大家都明白。对啊，大家都可以跟我们一样。对，那大哥，我们现在就继续捡了，那我们就继续捡了。开始，快点！这个活动真的不落人后，他们就一路捡回来，一路捡回去。整片大海非常非常非常漂亮，但是我有这个东西，真的，这个东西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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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一片，赶紧烧掉吧，走吧，我们先上去吧。你看到什么？你看到什么？就其实我在下面看到一大片网子的时候是还蛮想哭的，原本还以为是小小的那种鱼网，对，然后它是一大片，鱼网旁边就有鱼，然后我会觉得说那些鱼如果碰到那些网子就会挂了。嘉玲可以帮我们解释一下，他们刚刚女生说的垃圾就是这个吗？对，就是这一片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这是鱼网，鱼网是白的，怎么可以有怎么变黄色的？就是很多渔民哈，他们放下去之后哈，放了就没有人来收，为什么不收？鱼可能沉下去了，沉下去他们收不到的情况下，他们就废弃了。它废弃在这个海底，它注意一下，很恶劣，就是一些垃圾啊、钓竿啊、钓竿，对。其实它是缠在珊瑚礁上的，就是我们靠近的时候，因为我刚还看到这边是，就是它会把珊瑚直接，对，它会把珊瑚剥断，它会断。这会造成鱼类的死亡跟珊瑚礁的。其实我们刚刚下去的时候有没有？有两个画面，一个画面是都是珊瑚。哇塞！天哪！勾住，然后因为对啊，我是有看到这一块，勾断了，它就断掉了。Oh my god！ 整片会这样死。你看它这个颜色。你看这个地方像火星一样，白化，白化都死掉。我们刚下去的时候，我们看到两个画面，一个画面是，有一个健康的珊瑚，然后呢旁边就围着一群鱼，对，那他们的家嘛，对，这是他们的家。但是这个渔网，我也看到一些画面是，他把珊瑚包起来了，鱼就进不去了，还有一些鱼是在里面出不来，就死在里面，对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做好所谓的海洋的资源保育，也就是说，尽量大家来海边玩，我们就要把垃圾带走，好 ，OK， 对，不要留在海里。那接下来就是还有这一带，不会吧？千年不腐，万年不化的。尽量大家来海边玩，我们就要把垃圾带走，好 ，OK， 对，不要留在海里。那接下来就是还有这一带，你看这个超恶劣，这什么？烤架，就是刚才我们在下面找到的，还有这个酒瓶、鱼罐、鱼罐，哎呀，还有这个酒瓶，千年不腐，万年不化的东西，对。这个千万我们的垃圾都要把它带走。现在垦丁这个国家公园里面都会有垦管处哈，定时的去垦管处，对不起，全名怎么说？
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。OK， 对，好，他们会专门的保育科会在这里巡整个海岸线，好，看看这些到底哪里有渔网，甚至于一些当地的游客对举报的，他们就是当下会把它收起来。所以说，如果你有浮潜的朋友，你喜欢浮潜的朋友，或者说你喜欢玩水上活动的朋友，如果你看到这些东西，都可以跟垦管处说。对，这对潜水者来说是非常危险，因为像我平常有在潜水，我曾经听说过我朋友就是被这个渔网勾的气瓶，他差点身亡在海里面，都我朋友去救他的，真的很危险，好恐怖、哦。所以如果说你看到之后，不要再上岸拿剪刀自己再下去要自己，对，千万不要干这种事情。那我觉得还是要呼吁大家了，每一年呢有上万的游客来垦丁玩水上活动，那你热的时候，你举手就一杯饮料喝一喝，就往海里丢，或者是什么的就往海里丢。说真的，对海底生物来说都是非常大的负担，对，所以一定要记得带走。对，我们这个是，我们这个从小做起，从自己做起，你就可以爱护整片海洋。对，而且尤其是你今天第一次潜水就从事这个活动，对啊，我觉得心情好沉重。我原本以为会有点兴奋，结果下去之后真的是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。你以后就可以跟你的孙女说了，奶奶第一次下水。到最后的福分也是在我们身上，对啊，让我们的海洋生活，让我们海洋世界生生不息下去，对，让我们海洋资源更加丰富，真的感谢你们，谢谢教练，真的很感谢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换衣服了，好吧，换衣服，换衣服，好，开船啦 ，Let's go。满载而归啦，满的垃圾，但是虽然满载而归，但是高兴不起来，为什么？因为表示真的太多人乱丢垃圾，真的太难过了。对，不要再乱丢垃圾。对，真的很谢谢你今天给我们这样机会，可以跟你一起捡垃圾，好开心哦。我在捡这个垃圾的过程里面，我有一个口号，就是说，我们虽然不愿意捡垃圾没关系，但是至少我们自己的垃圾自己带走，对，不要去乱丢垃圾，做到最起码最起码的一件事情。今天谢谢你，非常谢谢。那我们就要把这个拿去丢掉喽。哎，对对对，我先捡走，我补你一个了，好不好？谢谢。不用不用，我们自己多的要命的，我们刚刚拿了一些。给大哥嘞，真的是满满的了哈，当然满满的、啊。那今天你把这些垃圾全部都倒进祖母车，好的，好不好？我就你们任务完成。去垃圾车，哎，超有成就感，哎，我觉得有没有做完这种之后，心里面真的很满足，哎，真的。现在就算是输了今天这个比赛，我也认了，我也愿意，我也很开心，心里很富足。来，但是准备了，哎，但是，我们还是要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完成任务了嘛？我们完成了，我还是要问一下他们，他们好，他们应该还能最后联络他们，他们是怎样？他们来水下面啊。好，那要很明确，你们是率先完成了今天的。恭喜你们了！比冠军还爽，真的，因为觉得心里太富足了。大哥，谢谢你，谢谢大哥。今天我们还有帮你们准备了冰淇淋，啊，送给你们的奖品，来，把它吃完。好可爱啊！好吃哦！小奖品，对，大满足，大满足。老公为对大满足，开心了、啊、好不好？爽，我们赢，爽就开心，赢了，而且做好事，对不对？做环保，为地球 ，Let's go。哎呀，在这边我们要非常感谢我们那个垦管处他们的志工朋友，其实他们非常非常辛苦。真的，外地的游客来这边，但是留下的垃圾却放在本地，让本地人去承担这些东西。是的，是的，这个地球真的只有一个，我们真的要将心比心，用同理心去爱你们的人，甚至爱我们的世界，爱我们的环境。其实这是从自身做起，你没有办法改变很大的事情，可是如果你从你自己做，然后别人做，然后就会变成一股非常大的力量。呀，没错，不要觉得自己很渺小。没错，其实我们应该这样讲了。其实我们这一集本来就是想说，你们前面其实来这边大部分游客都是这样游玩，对啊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其实人本来就是应该要娱乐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问题是娱乐之后不要对这个地球造成任何伤害，对呀。所以我们让你们体验到了前跟后，我们完全忘记我们在海上漂流，完全忘记，完全忘记我们海上什么游艇爬，
什么？所以这是让你们有点三温暖的计划。太三温暖了。对对对，不过我只能说很要贱的。没有没有，呼吁观众，我们也是呼吁观众。对对对。那另外一队已经先回去了，那也就是表示他们获胜，那也表示你们输了。所以原则上的话，我们就是把你这个东西啊，是吗？拿去丢掉，把队长拿去丢掉。对对对对，没错。做人做好人做到，哎，怎么样？没有问题。捞起来之后，等一下就把它拿去丢掉。我们今天的惩罚啊，就是把它处理掉，好不好？各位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爱护地球，爱护海洋吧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 ，Let's go。太温馨的惩罚了 ，OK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